现在大家跟我们静下心来，然后请你闭上眼睛，想象自己正处在一个大森林之中。你向前走，看见前面有一个很旧的小屋，然后呢，你看到这个小屋啊，它的门现在是什么样的状态？开着还是关着？再来呢，你走进屋子啊，看到了一张桌子，这张桌子是什么形状的？是圆形、椭圆形、正方形、长方形还是三角形？再来呢，发现桌子上有一个花瓶，花瓶里面有水。那花瓶里面大概有多少水呢？它是满的，还是一半，还是完全是空的？那再来看到这个瓶子，这个瓶子它是用什么材料去制造的呢？它是玻璃的、陶瓷，还是泥土，或是金属，或是塑胶，或是木？你探索完屋子之后，走出了外面。那外面呢，你经过了一个瀑布，那你站在坚硬的地面上呢，看到地上有一个金光闪烁的亮光。那你弯腰呢，把它捡起来，它是一个带着钥匙的钥匙链。那请问上面会有多少把钥匙拴在上面呢？你从1到10可以选一个数字。